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咱们做一个传统的鲁菜，叫毒死烂蒜。这个鲁菜为什么能够在天津发芽？绍兴酒，这个绍兴酒跟这个料酒还是有很大的这么一个区别的。这个绍兴酒它能够饮用，所以它的这级别也比较高。如果要是可以的话，我建议咱还是用这个绍兴酒做菜，味道确实是不一样。然后咱们给它放一点盐进行一个调味。这道菜您切记，咱不用放任何的味精，因为撒一点香菜，或者您喜欢吃辣油也行。好，谢谢您的观看。